大家好，我是蜻蜓之声的老鲁，今天要给大家展示的，这是我最新开发的 Mirac Boost 的差音效果器。这是我从2009年做效果器到现在为止做的第一款真正的差音效果器，所以呢，希望它做的和别人不一样。这个视频的话，主要是讲解这个 Mirac 是如何操作使用的。我们先来讲解一下它的旋钮。Lever 的话呢，是音量的调整。这个并不是传统这种效果器上面的额定，就是固定的一个输出幅度的调整。从原始信号到固定幅度的调整，这是一个带有音量输出的一个这个调整。开到最大的话，可以做一个破音的 boost 来使用。这个是 tone 的话是左边是高频，右边的话呢是低频的调节，就是截止的频率的一个调节。就是因为有些朋友的琴是单线圈的，有的是双线圈的，可以过滤掉一些不必要的或者说自己不喜欢的高低频，满足大家的一个使用习惯吧。然后的话呢，这个上面三个的话呢是差音的一个调节，左边是深度，然后呢这个中间的话是三角波和方波的一个调节，然后最右边的话呢是速度。我们先来听听看直通的效果，然后再来慢慢的讲解。好，这是一把泰利的吉他哈，打开效果。我们先来打到这个，先来讲解 Boost 如何使用。先把深度干到最小。这个呢是音量的调节，可以完全的关闭，也可以稍微开一点，方便大家晚上的时候练琴做个音量控。高低频的调节的话呢是这样的，这高频比较亮，我可以衰减一些，因为我是泰利的吉他。如果开到最大的话呢，就当然可以把高频衰减掉。非常实用。然后的话呢 ，Lever 的话呢，开到最大的话，慢慢根据自己喜欢哈。你开到适合的位置，开到最大就是这个破音的这个 boost。正常这个是和原声差不多的一个输出范围的话，应该在90点这样的位置。如果说你前面的块带音量调节的话，已经有这种 lever 输出的话呢，你就可以把这个输出呢，在后面一级呢，我们在后面一级的话呢，我就开到一个10点、11点的位置，保持一个正常的输出范围就可以。如果前面的块呢没有音量输出，靠你后面这个块来做 boost 提升音量的话呢，那你就可以提升你自己需要的一个音量范围。讲完这个 boost 了，然后呢，我们再讲差音这个部分。好，先把速度开到12点位置，打到三角波这个位置。深度的话可以控制这个差音的幅度了哈，差音的这个振荡器的幅度。速度呢控制它的范围，速度范围。这个灯呢是速度的灯，大家能够在演出的时候或者是平常玩的时候呢，看到自己的一个速率范围大概在多少。方波这边调。
三角波呢和方波这两种波形是有一些本质的区别的。它其实把三角波变到方波，其实在不断的加大三角波的这个信号幅度，让它因为正常的话，大家玩失真过载就知道，它的失真的话，其实也是把信号给消顶，变成一个类似于这种方波一样的消顶的这种样子的波形。它其实的输出幅度是比较大的，相对于三角波来说，这个是波形的一个原理。所以呢，就是大家根据它其实就是在把这个三角波慢慢放大到整个消顶的样子。完全开到方波以后的话呢，适合于接失真效果器。你比如说把速度都开得很高，像机关枪一样的。而且的话，方波的音量的话呢，要比这个是正常的三角波的音量呢要稍微高一点，大家注意好，这是这个波形的原理啊。方波的话呢，在速度最小的时候呢，可以控制这个深度呢，让这个最低的下限呢能够听得到或者听不到。你看啊。在最下面的时候的话，音量听不到，然后呢，我深度稍微放一点的话，就能听到了。根据自己的需要。往中间走的话就比较缓和一点。在同样的速度范围，我们来听听看三角波往方波这边走的这样的一个效果是怎样的。可是再快一点的时候，你可能还听不出来，你们就是有从高往低开始慢慢缓，有这种缓和的这种镜头。我们把速度再开慢，三角波。完全的放波。好，这就是我讲解这个颤音这个部分。其实的话呢，作为有的颤音的话呢，它声音比较低，那我们这个声音的话，要提升的话，lever就能派上大用处。非常好用的一款效果器，这就是我给大家做的视频，希望大家能够喜欢，谢谢。